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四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，三圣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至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制皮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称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味忍入仙，即回生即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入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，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松风吹，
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寻稀世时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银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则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生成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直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伦觉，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勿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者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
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议陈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往坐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鱼兔尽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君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报是灵童察的亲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。姓氏洪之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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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各位前贤后